你这个孽障，你再不认错，所有人都会因你而死。我带来的都是麻烦。那个老封神榜早就没了意义，新的封神榜又要再开。很多人都是因为他，这个人就是个祸害。我这么一个灾星，是我对不起大家。哪吒的仇家可不止我们东海一族。时机未到，我们绝不出手。拿命来还你的血债。哪吒，三千年了，你六耳猕猴，这一次我不会退后一步的。封神榜要重排，东海龙族必须要在新封神榜上争得一席之地。这条命给了我就是我的了。我是谁做给你看？在这个世界上不想人命，那就拼了这条命。我是谁？我是哪吒。